好，过来哦，来关心一连串的中秋节相关活动。双溪牛埔社区号召义工制作中秋月饼，准备要来分送给弱势居民。另外哦，这关于员赖清美嘛特别前往彩桥，要将这挂顺手工的爱心月饼分送给中华家户来做爱心。双溪牛埔社区中秋节关怀弱势家庭，义工特别提早集合做伙制作传统月饼。在老师傅指导之下，义工快乐运动双手制作月饼，都烤出来月饼香脆十足，美味可口。好吃，赞赞赞！真正传统味，古早味好吃，赞！牛埔社区赞，真的好吃哎！比专业。麻烦全部都给我打包。哦，收个盘和细汉的时阵，阿妈的味，亲的妈妈的巴肚内底，迄味较是淡。牛埔社区吼，咱提早来过这个中秋节啊，咱就是号召咱这些志工妈妈吼啊，即个共同来参与咱这制作月饼啊，借着因的双手咯，做这些月饼吼，咱嘛是要去提来咱争来做关怀弱势，咱一寡剩卡一寡弱势的家庭吼，来给做一个关怀，让他们有一个应景的活动。我感觉眼见驰名啦吼，所以今年哦改变方向吼，来咱的社区吼来给伊订购吼，几啊十盒的迄个月饼吼，啊过两天就会把咱的新鲜的月饼送到家户去。我要让咱的家户的小朋友感受到说，哎，社区发展协会做出来月饼也不错吼，让因食食刚好色香味俱全安尼。理事长再次感谢义工无私的付出，甲义员代表等人的收听，和社区环境甲人情愈来愈水。这回嘛，就感谢咱这赖赖议员啊，伊嘛就支持咱社区的吼，真用心啊，也很支持我们活动啊。啊嘛，就感谢咱社区志工吼，安尼袂嫌忝啦，啊，大家做哪做哪哪笑啊，愈做愈欢喜吼，啊，感谢因安尼，这回中秋节付出吼，啊，佮有。过去咱每个月常常在做的亲近家园吼，伊嘛是真用心，大家嘛拢袂话忝啦，啊，着社区若活动，啊是讲社区若有啥物工课要做，大家嘛足欢喜足踊跃，啊，而且吼嘛感谢各位志工，啊也祝他们中秋节愉快。牛埔社区义工用两天的时间完成月饼制作，大家有讲有笑，展现分工合作的默契。每一粒饱满的月饼，更加流到社区真正的中秋祝福。多中华新闻，陈文清、双西采访报道。